Hello，大家好，我是议员。久违的官方放出了一些消息，所以我们也是快速的来看一下到底更新什么东西。首先就是登峰造极的皮肤，那么就如我之前所预期的那样，因为太久没有出现工兵的提升了，尤其是防御力提升，所以在之前的影片中，我有跟大家推测说这一次的皮肤应该是工兵的防御力提升。那没有想到这一次果然就是工兵防御力提升20%，所以这边我们也是要稍微更新一下，并且也是可以大概的猜测出，如果这一次是工兵防御力的话，下一次估计应该是推出骑兵的皮肤了吧，或者是有可能是部队所有提升的，像之前已经推出了12%，然后推出了16%，所以下一次有很大可能是推出16%的防御力提升，所有部队提升的。那么如果你对这一次工兵防御力提升20%的皮肤不感兴趣的话，你可以准备下一次的登峰造极皮肤了。我们先回来看一下这一次的皮肤设计，那可以看到很明显的，上面就是一只鱼，下面就是一艘船，它这个概念呢就有点像霍尔的移动城堡这样子。那你们可以仔细查看到它这一次鱼的设计呢是有很多折痕的，这个就是类似像铁片跟铁片堆叠在一起的感觉。详细的部分你们可以参考这种类似古代的盔甲，你可以看到当它的铁片全部堆叠在一起的时候，它就会有一点点凸起来的感觉，就和我们这一次看到登峰造极的皮肤是类似的。你可以明显看到它尾巴这个部分呢，它是有堆叠在一起的，这个是有凸出来的地方，然后这边是有一个比较整齐的凹凸部位，所以它这一次的皮肤设计应该不会是像之前独角兽的那个皮肤这样子，因为独角兽那个皮肤呢，它是光滑面的，这个感觉它是有一点机械的感觉。当然就有好奇说这个鱼它会是什么设计的鱼，那个人看下来比较像是鲨鱼吧，这边你们可以理解为这个是鲨鱼的嘴巴，绘制出来的感觉大概是这样子，然后这个是头的部分啊，所以它这边可能是会有一个铁皮的铠甲跟它分割开，然后旁边应该是会有一些小型的大炮什么之类的，看起来会比较凶悍一点。后面就是它的那个尾鳍，这个是它上面的鳍，这里是它的一些螺旋桨什么之类的吧，大概看起来的感觉是这样子。至于是什么品种的鱼呢，我除了猜测可能是鲨鱼之外，另外一个可能就是灯饰鱼，因为我前阵子很迷恋去玩那个潜水员戴夫所以就有对这些鱼有一点点的观察。那没有看过灯饰鱼的观众，你们可以稍微来看一下这个图片啊，我个人是觉得有一点相似啊，就是这个黑色的鱼，这里你们可以稍微来比较一下，就是你可以看官方的图片再看这个图片，因为我是觉得它的身形是挺像的，而且它这边也是有一些尾鳍，它看起来也是挺像鲨鱼的，所以我才会觉得说这个可能是灯饰鱼的设计。而且如果它设计成一些其他普通的鱼，看起来也不够凶悍也不够帅吧，我是觉得这个看起来会比较帅一点，而且它有大尖牙，也比较符合这边的位置吧，嘴巴开的比较大，也有可能是大白鲨，因为大白鲨的身形看起来也是比较圆一点的，重点是它后面的尾鳍其实是有2个，比起灯饰鱼还要更加明显一点，所以我觉得有比较大可能是这2种鱼啦，当然也有可能是其他鱼啦，毕竟鱼类有这么多，只是我觉得说大白鲨它的身形会比较长一点啊，可能不太符合灯饰鱼的这个体型设计呢，会比较符合官方这一次的皮肤设计，不过这个我们还是得看啦。然后下面就是一艘船的样子啊，就是完全没有城市的样貌就有点莫名其妙的感觉啦。那当然的，现在 AI 这么强大，肯定是有一些玩家已经开始在用 AI 来绘制图片到底长什么样子了，也是可以看到 AI 设计出来的感觉是怎么样了。它这个就有点类似像我想象中的样子啊，就是前面的部分有点不太一样，后面就是金属感会比较接近我想象的样子。然后另外一个我觉得这个有一点太夸张了吧，我不觉得莉莉丝会设计这样子的皮肤出来。还有下一个比较离谱
这个我不知道 AI 是怎样想象成一只猪的样子，但是如果它真的推出这样子的皮肤，我会考虑要去拿，因为真的很可爱啊。当然还有一个就是我刚刚所提到大白鲨的设计啊，这个也是有一点相似的，所以如果官方真的设计成这样子的话，我也不感到意外。但是我不觉得是这种光滑面的，应该是金属感觉的，就是机械感的。还有这个太夸张了吧，这种设计官方是不可能会设计出来的。至于这个工兵防御力20%的提升值不值得拿呢？那说实话，现在是有保底的情况来讲呢，玩家可以不用特意去拿这个工兵防御力提升20%，除非你的兵种全部都是使用全部工兵，像我这样子全部骑兵的玩家，或许你就会需要用到这种工兵防御力提升的城市主题。如果你是集结或者是驻防的玩家，其实没有必要用到防御啦，当然如果有的话会更好，因为如果你是集结或者是驻防的话，其实生命值提升会比较重要一点，比起防御力。但也因为这种工兵防御力提升的皮肤呢，对于大多数玩家来说并不是这么抢手呢，所以如果你想要趁着这个机会去收集这个皮肤的话，其实也是可以的。否则的话，就像我刚刚所推测的，有很大可能9月的登峰召集皮肤就是所有部队争议提升的，有可能是生命值或者是防御力提升的登峰召集皮肤，所以你们可以再等等，这个就看你们自己有没有需求了。下一个就是世界杯的商店，在之前我跟大家讲过之后，我们可以去竞猜嘛，就是你可以下注你觉得哪一个队伍会获胜，然后下注如果刚好你猜对的话，就可以拿到一些兑换币。这个兑换币呢，你们就可以来到商店这边兑换，但是我们这边看到的是第3阶段的时候才可以换到头像框、名牌跟金头，但是就不确定前面会有给一些什么奖励了，有可能没有像最后一栏这么丰富因为你们也可以看到官方故意卡在第3天不是第3天，就是第3阶段的奖励，就顾名思义，前面的2个阶段可能奖励并不是这么好，所以他才特意给我们看到第3阶段的。但是我们除了看到下注跟商店之外，这里还有多一个东西耶，叫全球杯供应站，这个是又是什么东西来的？我个人推测它这个全球杯供应站应该是我们完成了一些任务或者是达成了一些成就之后，就可以拿到这些硬币，然后去下注拿到更多的硬币，然后再来商店这边去兑换奖励，这个我个人推测啦。下一个部分就是7000宝石的活动啦，又再次回归了。那这一次7000宝石活动，如果可以的话，大家就尽力去完成啦。同时间，南瓜商店也是回来啦，大家又可以去偷别人的南瓜了。那么这一次的更新前档就大概透露这么多东西而已主要还是讲那个登峰召集吧，比较多人好奇。所以各位期不期待这一次的登峰召集皮肤设计呢？还是你们会留着自己的加速资源等下一次的登峰召集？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又或者是你们可以猜测到他们这一次的设计是什么鱼类。当然还有最重要就是给我知道世界杯你们觉得谁比较大可能会获胜呢？记得每一次要透露给我知道。我真的没有看足球，我完全不知道。当然的，如果有些遗漏或错误的地方，各位可以在评论区帮我补充。我们下个影片再见。